猛鸡小队赶快出来游泳啦！鸡妈妈，我大雨来了，扑通！鸡妈妈，我朵朵来了，扑通！鸡妈妈，我欢欢来了，扑通！鸡妈妈，我麦琪也来了，扑通！哎呀，猛鸡小队，你们怎么这么着急呀？妈妈还没有在盆里放水呢，都赶快上来！我现在把水龙头打开，哎，水龙头好像坏了，没有水。啊，那可怎么办呀？没有水，我们就不能游泳了。猛鸡小队，别着急，快看，妈妈拿来四个水气球，等会儿你们把这些水气球全部扎破，就有水了。太好了，我麦琪要扎这个绿色的，嘿。那我欢欢要扎这个黄色的，嘿。我朵朵最喜欢粉色了，我要扎这个粉色的，嘿。就剩一个蓝色的了，我大鱼要扎这个蓝色的，嘿。快看呀，盆里有水了，我麦琪要游泳喽，我欢欢也要游泳喽，我朵朵也要游泳喽，还有我大鱼呢，我也要游泳喽。